台南市政府跟铁工局他们一直规避征点，内政部呢也不想要去澄清这些征点的状况之下，内政部决定把这个案子送明天陆委大会要进行决议。我们长期以来一直去追求，就是希望能够在这个案子办听证会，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现在的都市计划审查的程序里面呢并没有保障民众参与这个程序，变成程序参与人的这样子的一个权利。在7月29号已经有市制七三九以及之前的市制709都已经提出来说有关于都市更新以及湿地重划是必须要经过听证会的，更何况对于土地征收这样子侵害人权那么严重的事情，更所以理应召开听证会。那我们这个诉求呢其实不只是在最近提出来，我们4年前就提出来，那这个整个过程里面呢我们曾经跟蔡英文总统，那时候他还是候选人，曾经跟林权院长，那个时候他是小英基金会的执行长，曾经跟叶俊龙部长，那个时候他是台大法律系的教授，对他们来提出举办行政听证的这个要求，但是呢在整个过程里面呢全部我们都被漠视不予回应。明天就要召开这一个决议的时候呢，我们觉得更应该站出来，我们站出来不只是为了这个案子本身，因为这个案子是新政府上任之后他要处理的第一个重大的有关于土地征收的都市计划案，在都委会里面举办行政听证是所有土地正义团体共同的诉求，因为现在的都市审议程序里面是交由都市计划委员会来进行决议的，但是我们如果看都市计划委员会的成员，我们可以发现27个成员里面有13个是政府官员，那剩下14个呢是官派的。这些官派的委员们事实上他们之所以能够续任，其实完全由政府单方所决定，所以也就是很容易造成，事实上也已经造成整个都市计划审议的程序里面呢完全都是官方独断的独行，完全没有参酌老百姓的意见，那甚至呢提出来的道理呢也可以只是把它当作一种参考，不把它放到审议的这个程序里面去。这就是台湾这几年来所遭遇到那么多的土地腐烂征收以及不当的都市计划造成许多人民家破人亡的原因。基于如此，南铁运动我们觉得我们有这个责任把这个制度往善的那一个方向去推行。那特别是今天的内政部长是叶俊龙，他本身就是公法学者，在他从前的著作里面也多次提到都市计划审议程序事实上是并不符合宪法精神也不符合行政程序正义的。所以呢我们今天的活动最主要就是我们把台湾许多重量级公法学者，包含叶俊龙教授，包含翁月生等等，总共11位学者他们的著作，我们将进行24小时的朗读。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不做自己的意见的发表，我们非常客观的去朗读他们曾经写的著作。我们希望蔡英文政府能够正视这一个活动所彰显的法益，我们希望蔡英文总统、林权院长以及特别是叶俊龙部长必须要面对自己过去曾经有的学术良知，不能在朝在野的时候呢轻言，但是当官的时候呢却滥干。要拆他们的房子，要征收他们的土地，一定要给他们充分正当的一个理由。那如何给他们充分跟正当的理由呢？其实就是要给他们一个听证会，要履行正当的法律程序。
几乎在学界对于土地征收应该要举办听证会，其实几乎已经是个共识。但是过往我们因为威权的统治，政府为了促进经济的成长，往往是以牺牲人权作为代价，所以我们这个制度一直都没有改。新政府是以标榜要实现土地正义、追求基本人权为他竞选的很重要的一个目标，所以我们盼望新政府能够脱离过往戒严，甚且可以说是独裁统治的体，迈向真正的民主宪政的一个体制，能够保障我们的一个基本的一个人权，让他们有一个安身立命的家。所以我们特别在今天发起这样的一个行动，我们希望透过我们朗读这十本书，但是有大概有11个作者，里面包含了翁月生。翁月生是以前的司法院的院长，里面包含了陈新民大法官，包含了廖义南大法官，包含了许玉秀大法官，所以这几本书里面就包含了一位司法院的前院长，有3位的大法官。那其实翁月生院长以前也是大法官，所以你可以说我们今天要朗读的书籍里面包含了4位大法官的论著，另外也包含了岳进荣部长自己的论述，他是大法官的被提名人。其他呢，我们包含了对土地征收非常有研究的，几乎是台湾对这一方面领域他是一个权威的学者，那就是我们系上的陈立夫陈教授。另外一个对国土计划法非常有研究的台大法学院林明羌林教授，我今天带了另外一本，很抱歉我刚刚忘了再跟各位介绍另外一个大法官。另外一个大法官就是陈仲谋陈大法官。我们今天要来朗读这些大法官他们的一个论述，我们不做任何加油添醋，我们只是把他们的论述非常诚实的、很坦白的站在这边念给行政院听，念给民进党听，念给台湾社会，希望大家都能够听一听。他们需要的是一个正当法律程序，让他们在程序面拥有这样的一个权利。我们常说没有程序正义就没有实质的正义，我们会不间断，我们会不间断，我们等一下开始念，我们会整个晚上、白天、晚上我们都会念。我首先念的是廖义南大法官他所写的这一本书《土地法制度论集》里面的第11讲，标题是《土地征收之程序规定不符正当法律程序之要求》。一、前言：土地征收乃国家因公益需要行使公权力，依法定程序，以补偿地价为条件，强制取得被征收土地所有权之措施。土地征收条例第3、第10、13、14、18、20、21条参照。系为举办公益公共事业而必须取得事业用地，土地征收条例第3条
或为都市建设而需取得公共设施用地之主要方法，都市计划法第48条。但对特定被征收土地之所有权人而言，乃对其作成强制剥夺其土地财产权之行政处分，而国家为此征收处分时，现行土地征收条例就此所作之程序规定是否符合正当法律程序，为本文所欲讨论者。二、土地征收之程序规定。一、土地征收条例规定，需用土地人兴办事业征收土地时，应先就社会经济文化及生态永续发展等各种因素评估其兴办事业之公益性及必要性。土地征收条例第32条参照，并将其综合评估分析结果做成公益性及必要性评估报告。土地征收条例第13条之一第一项第6款，经评估后认为其兴办事业符合公益性及必要性者，应举行公听会，听取土地所有权人及利害关系人之意见，但应举办具机密性质。